石哲伟和娃娃金志娟一起合作主持5年的广播节目，还获得了广播金钟奖的殊荣。哲伟一直非常喜欢娃娃姐的歌声，所以不断恳请娃娃姐来合唱，但却又担心娃娃姐坚强的歌唱实力会盖过自己的光芒。哲伟今天是否能够克服压力，创下佳绩呢？大雨就要开始不停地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没有主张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大雨就要开始不停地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失去方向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就要开始不停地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没有主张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大雨就要开始不停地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失去方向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这个现场的陪审团给你49个灯。今天好来看看呢，马上看看哲伟今天的总分是40、60、80、86、87、87分。哦耶！错不错，两个人唱得好甜哦，就像我们左安安老师一样。老师请讲评。就是今天虽然哲伟的那个 key 是比较低，可是因为这样子你的鼻腔共鸣就少了一点，而且我觉得像娃娃姐一进来之后，你就整个被带入她的那个感情里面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们默契非常好。